好，主播各位观众持续带来关心马娃台风的最新状况哦。现在人所在的位置呢，就在宜兰头城的外澳海滩这边呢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相比过去呢，这个游客络绎不绝来这边玩水上活动的一个场景呢，现在外澳海滩呢是几乎看不到半个游客的。那就是因为呢，这个马娃台风来袭的关系哦。现在呢，就连海巡呢也在这个海边呢架设好了这个禁止游泳的旗帜哦，来提醒民众不要太靠近海边呢，以免发生危险。那其实现在呢，这个海边呢，其实这个风势是非常的大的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这个旗帜呢，因为强风吹拂的关系呢，是不断的飘动，而在沙滩上的树上呢的这个树枝呢，也是因为这个风不断的吹哦，因此是不断的左右晃动来摇摆的。我们看到海浪的部分呢，其实海浪呢是很明显的比平常呢还要来的汹涌的。我可以看到呢，其实浪头呢是比平常高出许多的，而且这个海浪也是一波接着一波呢，不断汹涌的往岸上拍的。而由于这个强风吹拂的关系呢，这个沙滩上的沙粒呢也是不断的飘动的。而目前呢，其实现在马娃台风呢依旧在这个台湾东部的外海这边呢，以大约每小时8公里的速度呢，是慢慢的来往北部移动哦，往日本的南部慢慢的来靠近。因此呢，现在马娃台风影响最大的地方呢，就是台湾的东部呢以及北部地区这边了。因此呢，其实现在呢，台东这边呢也已经发布了停止上班上课的通知哦，包含着像是外岛、兰屿还有绿岛的部分呢，也都已经停止上班上课了，就是要避免民众出门呢导致意外发生。以上现场最新的情形，我们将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走进疫情与战争的双重挑战，走进美中台三方的政经博弈，走进地缘政治中的战略棋局。环宇全世界2023再升级，每周2到周6晚间9点，带您走进全世界。